而近来大陆真人秀节目也频频将脑筋动在明星身上，继《我是歌手》之后又要找来艺人跳水，像韩庚最近新的训练画面曝光，从五米高的台上呢一跳而下，结果他竟然被强劲的冲击力冲到当场昏厥。走，跟五米高台倒立入水，韩庚架势十足，但接下来似乎不太对劲。下水后的韩庚浮在水面上一动也不动，这可吓坏了一旁的教练，赶紧冲去救人。原来韩庚被强劲的冲击力道冲到失去知觉超过十秒钟，这段为了江苏卫视心跳水立方节目备战的最新画面曝光，可让粉丝们心痛极了。